把灯牌亮一亮就好。如果有多余的时间，能否戳一戳屏幕，把赞赞点一点，把我们的关注点一点，帮帮米哥完成今天晚上的数据，好吧？感谢大家对米哥的支持，欢迎我们的小呆，欢迎来历。我们今天晚上还是以猪肺作为开场，来喽！大家可以看一看，我们摆在大家面前呢有以下的几个肺。咦，这个破了吗？还好。1号、2号，还有，对了，还有一个是我们，哇，3号，喏，这个是昨天留下来的。1号、2号和昨天留下来的3号，辣条好好吃，谢谢我们的咖啡加奶不加糖，感谢你的支持，谢谢。然后小姐姐帮米哥把那个公屏转过来一丢丢，谢谢。白天没有播，欢迎玲玲。1号、2号和3号，大家看一看，选一选我们的开场。米哥有足够的信心。相信这个辣条会让你满意的 GH。 是的，改时间了，因为那个我们要把时间稍微利用的比较充分一点点。欢迎我们的用户4672，欢迎你，感谢支持，欢迎月，感谢支持，谢谢各位。欢迎我们的三柚木以及一枚秋叶，很开心，欢迎大家。我们往下再调整，玲玲现在还在，因为米哥的这个竹林时长啊，刚刚是正式营业不久，所以最近这段时间稍微忙一点点。欢迎小肥羊，哇，选2号的小朋友多一点点哦。1号、2号、3号，这仨都是猪肺，但是好吃，谢谢我们的小朋友，感谢你的支持。行吧，大家都知道这个肺是很脏。然后这个就是昨天晚上米哥留下来的唯一留下来一个肺了啊！所以没有给米哥点关注的小朋友，能否把我们的关注给米哥点一点？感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。哇，这个是真的好脏啊！2号吗？选2号的小朋友多一点点。欢迎康康，选2号的小朋友好像多一点点。他晚上说要查一下。欢迎我们的卡面酱，哇，那个真的很顶。选3号的吧，3号的多一点点。啊，这个3号是真的好脏啊！那还没有给米哥点关注的小朋友，能否把我们的关注点一点，然后再观看？同时呢，大家可以看一看，在公屏上输入1080了以后，手机就能够自动切换成当前最清晰的蓝光模式了，会看到很高清，清晰度直接拉满。谢谢巴黎的盛夏，感谢支持，谢谢拉普以及我们的 H 蒸以及蓝灰，谢谢豆腐乳搭配，感谢大家对米哥的支持，谢谢各位。哇，10800可不行，1080才可以。谢谢我们的橘记。